靈修2025年6月6日。雖然無花果樹不發旺，葡萄樹不結果，橄欖樹也不效力，田地不出糧食，圈中絕了羊，棚內也沒有牛羊，而我要因耶和華歡，因救我的神喜樂。哈巴谷書3章17至18節。當我們活在這個世界中，很容易被俗世的歡樂吸引，購物、娛樂、物質的豐富讓人暫時感到滿足，但這種快樂往往是短暫且空洞的，甚至有時會帶來後悔與憂傷。然而，當我們來到神面前敬拜、禱告、唱詩，與弟兄姊妹團契，會發現有一種從內心湧出的平安與喜樂，是世界無法給予的。這是屬靈的喜樂，是因神的同在而產生的。我曾聽過一位姊妹的見證，信主前她生活富裕，熱衷於消費與物質享受，但信主後，她的心開始被改變，生活漸漸簡單，不再被外在的東西吸引，而是以神為滿足。她時常到教會禱告，與神親近，從中經歷到真正的喜樂和平安。哈巴谷先知說：雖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。這提醒我，環境也許艱難，但我們的喜樂不應建立在外在條件，而是建立在對神的信靠與倚靠。讓我們常常記得神是真正喜樂的源頭，即使環境不如意，心中仍能滿有平安與歡欣。我們來禱告。親愛的天父上帝，感謝你是我們生命的主，是我們患難中隨時的幫助。主啊，在這多變動盪的世界裏，我承認自己的軟弱與有限，許多時候我會因環境而焦慮，因困難而動搖。但我知道你是信實不變的神，你的愛永遠不離不棄。主啊，我願意學習像哈巴谷先知一樣，雖然面對缺乏與困境，仍然因你而歡欣，因你是我的救主，我的力量，我的盼望。求你堅固我的信心，使我不被眼前的環境挾制，幫助我轉眼仰望你，相信你掌權，相信你有美善的旨意。主啊，我把我今天所面對的挑戰與憂慮交託給你，求你掌管我的心思意念，賜下出人意外的平安。願我不依靠自己的聰明和能力，而是單單依靠你的話語和同在而得力。主，我宣告你是我喜樂的源頭，是我永遠的倚靠。願我一生行在你的旨意中，信靠你，榮耀你。奉主耶穌基督的名禱告，阿門。